三小姐已经不记得了吧？哦，是这样啊。初次见面，你好。您是三小姐和我是？他是我男朋友。 冬青和女人是不一样的。什么东西？芦荟<慧>。嗯那这个是眉毛，乱乱的，因为我平时不太爱打理。这个是眼睛，这个是睫毛，睫毛就稀稀攘攘的，然、哦、后眼睛特别爱流眼泪。 但是我视力很好哦，苏念锦，我这辈子都不想再看见你了。 无烟，无烟，无烟。 散会吧，念亲。这位是 Tora 的老东家彭小姐。彭小姐，请问有什么事吗？叫我丹琪就好，不然太见外了。 刚刚忙着开会，都忘了先交换名片。不好意思，昨天刚把手边带的最后一张给别人哦，没事啊。啊，念倩，听说你第一次来通城，要不我带你到处走走看看。 多谢彭小姐，不过我这次的日程安排得很紧，不好意思。那今晚我做东，请你吃饭，尽一尽地主之谊，一顿饭的时间总有吧？那就多谢彭小姐了。我要换套衣服，她的香水会沾我衣服上的。好的。谢谢。 老板，您找什么呢？我一直带着身上的 M P 三呢，是不是落酒店了？马上回去。那您和彭小姐的晚餐不去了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彭小姐。嗯，好，我一定转达。嗯，嗯，再见。苏先生的那个 M P 三这么贵重啊？ 找不到的话，你和我今天就交代在这儿了。找到了，找到了。